好，来，吴钊燮哈，接受澳洲的媒体哈，澳洲广播公司，简称 ABC 哈 ，Australia， 澳洲广播公司，他们呢、特别把标题定为“台湾的外交部长示警，准备与中国开战”。哦，其实他是备战中，哦，我们正在备战中，然后呢，要求澳洲提供帮助，哦，就我刚刚讲嘛，现在呢，反正澳洲跟美国靠在一起了，所以呢，美国也在澳洲呢加强他的军事战备了，所以呢，这样武力一升级，哎，那当然澳洲也是一个可靠的盟友咯，哦，这个当然是吴钊燮的逻辑啦，哦。那么吴钊燮他在访谈当中呢，他特别谈到，他说如果中国要对台湾发动战争，我们将战斗到底，这是我们的承诺，而且还说哦，而说他很有信心哦，他说他敢肯定，肯定什么大家知道吗？肯定蔡英文一定不会跑他没有这样说，哦，没有这样说，他如果这样说的话，蔡英文会打他头，我不知道，哦，电话就来了，电话就来了，我可没这么说呢。他说哈，他敢肯定，如果中国大陆对台湾发动攻击，将遭受巨大的苦难。这是吴钊燮说的，大家觉得如何？哪来的自信？对呀，不是，我对我们国军是非常有自信。可是我对于整个不对称的战争，我们对不对称战争的准备能力，我是充满了悲观。嗯，因为我们整个上上下下没有准备好，就像刚秦教官讲的，我们一路碰到了，就算共军飞机哦，战斗机在飞机上叉叉吗？你都还把它当作是，哎呦，你怎么那么脏，跟这么脏？我觉得这种是在不对称战争中是没有胜算的，是，所以不对称战争之前曾经喊出来，就是我们呢在第一时间，我们能够把诱敌深入，能够把时间延长，然后让敌军付出惨痛的代价，等待友军来救援，这就是他我们一直前一阵子国防部一直喊出来的不对称战争。可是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准备好了没？是啊，我们准备的都是说你不要给我过来哦，你过来人家会生气气哦，就是。连骂个脏话你都要气着，如果是这样骂脏话，应该我们的媒体跟我们的人心应该准备好，就骂脏话我们给他呛回去，我想没在怕你们共军之类的，可是我们现在不是，你看整个绿媒的那种态度，一副就是那种好像你们看过那种狗哈，那影片视频上不是有那两只狗，然后一直在那边对叫，然后中间是隔了一道铁门，是，就把铁门一拉开之后，那两只狗，然后离开，然后你把铁门再拉上去之后，那两只狗就转过来，然后铁门一拉开，它又是这样子哦。哦，我觉得我们现在一直在做这样子的准备啊，所以我觉得不需要去论战。对，我觉得论战已经不是在这个年代跟这时机点。可是他一定要这样做啊，因为这样子。吴钊燮的论战目的是什么，学姐？不是啊，就是要这样子升高这种对立的气氛、紧张的气氛，啊。对国家没帮助啊，可是对什么有帮助？选举啊，他的位置啊，因为他选举又要到了。对，他整个2022，他用的一定又是反中恐共牌。没有错，你看他现在的起手式，民进党通常都是很早就做准备。你看他那时候对付韩国瑜的时候，不是也是？对，他大概在2020年要投票的时候，从2018、2019，韩国瑜开始去过香港的时候，就已经被套上了。是，然后一路的经过了赖清德的洗礼之后，他确定了反共恐中路线，一路打国民党往死里头打。芒果干嘛？大卖芒果干啊！学姐，你不觉得现在？好像又来了，就开始在加温啦，加温啦。等一下我们会稍微聊到一点陈伯维啊，现在就是在搞这一套啦，就连袒护他不要罢免这个立法委员，一个台中市的一个立委就要来这一套。对，所以呢，他们也只有这张牌，你叫他不打行吗？那你刚刚讲到底吴钊燮他讲什么？台湾那个澳洲的媒体啊，是这样讲啦，就 Taiwanese Foreign Minister 哈，说他是 preparing for war， 说 this country his country is preparing for war， 就是正在准备战争中，然后呢 ask Australia for help， 要澳洲来帮忙。我心想说，你知道其实呢各国其实都有他的利益，每个国家一定都以他的利益优先为考量，
美国也会以他利益考量啊。今天你说对我们国务院可以为你发声，我们什么美国的参议院众议院然后什么智库谁谁谁谁什么学者都可以写文章，都可以在国会里面说什么我们希望台湾如何如何，但问题是真的到了关键的时刻，你说他会放弃一中原则吗？没有啊，他现在就说我们会帮助台湾维护这个区域的和平稳定，那都是引用台湾关系法，但那又不是一个强制性的要求，那并没有强制力。所以如果今天美国到时候就不理你呢？美国都是以他的利益啊，最近不是发生了吗？台积电的事情很明显嘛，就是因为我现在我如果没有晶片了，那我当然就要求你台积电你乖一点啊，你要配合我啊，你要资料对通通交出来，我要看就是我说要看，因为我是美国老大哥啊。经济部长王美花就只能跟你讲说这个企业自己会决定啊，美国也没有说一定要他们怎么样啊。是啊，这个都是经济部长王美花说了算吗？当然不是啊。所以嘛，今天就是人家掐着你的喉咙，然后官员默不吭声，然后呢就只会跟着随之起舞说保护我保护我们哦，然后呢美国你是这样跟紧紧跟随，那对澳洲呢？那澳洲到时候来跟你要台湾要什么东西？你不知道哎，你如果要我来那你要交换啊，美国也是拿东西交换啊，那澳洲搞不好也是这样啊，那到时候呢我们的官员是不是又要默不吭声了呢？对不对？你光看几个澳洲事件都知道澳洲的态度跟角色，对不对？你还记得在2018年到2020年的总统大选的过程里面，对，那时候就有所谓的共谍事件，向心夫妇，那时候不牵扯到澳洲的调查局。请问一下，那个时候大家都知道澳洲的调查局就在反中立场里面扮演非常关键的角色嘛？他如果他真心的想要台湾好，是，他会在这个调查过程里面确定了之后再去做这样子的新闻，但是他并没有在那个时候向心，还被那个一个那个诈骗集团的那个年轻人影射的时候，他还没有调查完成就把这消息像 让这些人偷偷的散播出去。是，就是如果澳洲真心是我们盟友，他应该会把所有对台湾有伤害的东西 confirm 再 confirm 才会出来。再加上我直接也讲，请问一下，澳洲的凤梨真的有帮我们买了吗？如果真的是盟友，为什么要劳烦这些台商出手十吨，然后呢去凑钱，是请这些凤梨，然后我们的经济部长王美花这些人在每一艘船每一公吨每一公斤再补助130几块钱。那如果澳洲真的这么的帮台湾是盟友，那应该在我们被中国大陆凤梨禁运的时候，应该不惜一切代价的出手啊！就是我们都已经讲了再讲了，对啊，把我们的水果买光光，好不好？对啊，结果我们竟然发现有啊，他有买凤梨，他买了1000多公斤的凤梨干，干啊，是一包一包的那些凤梨干啊，而且还是这些台商因为思乡心切，想要互相之间买一些凤梨回来，打打牙祭。这样就快1000公斤了，不是，那也不是长久之计啊，对啊，你能够一直买下去吗？所以我觉得不要再骗啊，就是如果真的是把我们台湾当朋友，那台湾也真的决定走这条路，我们可不可以2022的选举不要再被民进党的反中情绪这样子骗？真的耶，真的，如果真的再被骗的话，那我们也真的不知道该说些什么了。从以前我讲真的，我真的非常不开心，就是我觉得你们都傻子吗？从以前那个大家还记不记得洪都拉斯那个以前中好像也是中天的节目嘛，综合台戏剧台，是不是我们那个你还记得纳豆跟那个洪都拉斯然后两个主持阿红的心声？对，怎么样？是不是我中天的节目里面最有名的名言？大家还记得什么话吗？你是哪一个？这个是阿强啊，疫苗啦。那个时候纳豆不是最有名的，就是这个，这东西阿强啊，疫苗啦。那大家把这句话再帮我刷起来好不好？这都是阿共的，然后那个还要一个那个 A， 不是那个 A 嘛哈。阿红 A 心声是那个 A 注音符号阿红 A 心声，然后就阿公啊 A 音苗啦，然后纳豆就会有就暴走这样。那句话其实大家都知道，那时候揶揄谁？民进党啊。对，这么多年了，那个节目到现在有没有10年了？有了吧。大家帮我查一下，我兄弟是说有十年了吧？从10年前我们就揶揄民进党，动不动都说阿公啊阿公啊。对，为什么你们到现在2022年了？他还在继续用同一招。
屡试不爽。所以啊，我跟你讲，为什么？那问题是搞意识形态最好赚呢、啊？赚选票最速成的方法不就是这个吗？对啊。那但是问题是这样的话，真的是那个毒害哈、哦，就是台独的毒哈、哦，变成毒瘤的毒哈、哦啊，就是吸毒的毒哈、哦，毒害，你是毒害台湾，但也是毒害台湾。好，因为我要讲，你说你们要搞台独，搞台独，那你有本事你就搞啊，就是喊啊，喊了多少年了，继续拿来一直喊，一直喊，然后还真的会有人信。但是呢，毒害，嗯，讲，现在你搞意识形态，还拿这个什么拆蒋公铜像这件事情拿来大做文章哦，中正纪念堂那个蒋公铜像是不是可以拆了啊？啊，这个地方要怎么样改啦？促转会在那里一直喊呐、啊，做这个文章。无不无聊啊，然后现在有一个学校说是不是那个学校也应该就台北市一所国小、嗯、把那个蒋公铜像把它也拆了、嗯、然后呢就大家就在那边说、啊、到底应该或不应该，应不应该那个其实呢你就互相就讨论，但我坦白说这个有非常必要吗？你知道我不要讲那个学校，我讲这个中正纪念堂，你说光是花钱做这件事情那要花多少钱？现在政府是很有钱吗？对不对？不是啊，结果张亚中现在就出来讲了，他出来放话了，他说我要来跟民进党辩228的问题，你们谁敢出来来跟我辩呢、啊哦、张亚中就说我拿700万出来，那是我的退休金、哦、如果呢我辩输了，我就把这笔钱700万也不少钱耶，而且还是退休金耶，退休金是要拿来养老的。然后张亚中说我把这笔钱拿出来呢，如果我辩输了，那我把它奉送给台独基金怎么样？民进党敢不敢？哎，还真有 guts 哈、哦，有志。因为张亚中他有信心啊，这个亚中教授他对于只要讲到有关国际两岸，我相信他应该是 prepare for， 他真的是准备中，随时准备跟人家可以 fight， 可以准备。他不是 preparing for， 他是。Well prepared， 随时准备好。我有准备，这永远都准备好了。假台语有讲哦，假庆崩蛋里了。是，我觉得这亚中教授这一个真的是，有价值，因为这个也两层意义，你知道吗？嗯，亚中教授不但是输了700万呢，嗯，他输的是说他自己两岸和平的面子，因为他要把钱捐给台独基金呢、欸。嗯。他几乎就是、啊、我就是，对啊，就让你们这些人，你们一直喊说要搞台独啊，是怎样？对啊，那坦白讲，台独也不是他们那些人有钱的要命，那还不接战，才不缺这个钱呢、欸。对，那你还不接战，所以搞不出来是问题是什么？对，连邱毅人都会说，这根本是不没有美国同意，怎么可能做得到？这都已经讲大白话了。就其实亚东教授也不劳您这么辛苦了、啊。其实我们只要问他一句，要请问美国答应了没？嗯哼，你只要辩到最后，不要问他一句话，请问美国答应了没？你看，还不是又是要老大哥点头？不管是孤其云啊，不是孤其云啊。辜宽敏 啊, 对啊，这些人啊，他们一直在讲、哦、比如说那个四大呛蔡英文。不准再选的那个四大台独大佬，嗯，对，还中间还包括我们的诺贝尔奖得主李远哲，对不对？是四大台独领袖，我只想请问你一下，嗯，尤其李远哲，你又是在美国留学的，嗯哼，我想请问一下，美国答应了没？哦，你什么都不用变嘛，还劳烦亚中老师去以身犯险，嗯，我们随便问一句，你只要告诉我美国准备好了，美国答应了，那对不起，这场就输了嘛。是，就永远没有这么一天，嗯，所以还要亚中教授用这样子的方式，嗯、那只是其实我一直在凸显，这也是等一下可能秦教官会给我们继续讨论的，包括最近的很多的议题，然后、嗯、那个动不动就课纲搞得我们现在乱七八糟。对、啊，我想要讲的是，你要讲教改嘛，对不对？亚中教授这时候他仍然没有放弃为国民党找定位，嗯，我还是耐着性子请教官给我两分钟就好，嗯，你说就是一直。嗯，就朱立伦在那时候选举的时候一直冠上亡党感，请问一下，你现在事过境迁，情绪康荡下来了，如果现在是张亚中真的当上了国民党主席，国民党会亡了吗？还是朱立伦现在渐渐的在做的事情容易有亡党感？嗯，我真的请大家仔细想想，张亚中教授现在是反而是帮国民党找一个定位，对，因为产品区隔，嗯，
民进党就是拼命的在台独上面不改，然后又在那边假，然后跟澳洲跟美国演一场戏。你知道这个套句张亚中校长说的就是骗骗，懂？二二八这件事情，你们民进党一直都在骗。对。然后呢，现在我就是要拆穿你们的谎言。对。所以我要出来跟你辩论。也只有亚中教授的这种坚强论述才有可能。也就是我的意思就是，亚中教授已经在用他选前的承诺，再让台独现行。嗯哼。那如果今天国民党还死守着民意，反中，然后要跟着民意走。说70%几的民意现在就是不认同大陆，不认同统一字眼，然后呢，70%几的民意认为台独，哦，台湾独立跟价值是他们想往那边走的路线。对，如果国民党那这样，请问一下，你要分另外20%几吗？你也分不到，分不到。那你在70%几的过程里面，你能够跟民进党的817万人拼吗？你也拼不成。所以亚中教授抛出这样的议题，是让国民党真的有个定位。对。我希望以中华民国甚至中华或者是大中国或者是未来的中国或者是另外一个方向，我逼你民进党的台独现行嘛，然后我们再去讨论两岸和平。是，这现在国民党是不是才比较有定位？反而朱立伦今天的起手是大家早上9:30有没有看到，他要让黄建廷当国民党秘书长，这许淑华就南投许淑华挺有意见的哦，不是，这大家都有意见啊。我这样哦，你知道所有的年轻国民党的早上在所有的 D 卡里面都炸锅了，炸锅了。大家知道，我现在因为简勤佑，也就是今天 D 卡的创办人之一，现在是国民党的新媒体策略的负责人嘛，所以 D 卡也因为这样吸引了某一些年轻人开始关注国民党。对啊，就今天早上一宣布国民党新的秘书长将是黄建廷的时候 ，D 卡上面就一片哀嚎啊。为什么？因为黄建廷第一，他曾经要答应陈菊当监察院副院长，这个对整个过往跟国民党的议题设定来讲是非常的重大伤害啊。那不就是朱立伦一直亲美远中的那种路线，再度的在黄建廷身上看到吗？因为他用的人事对这个安排，你会跟国民党应该走的不要捅。你也许你国民党不想要统，可是你也不能弃统。你这个字眼如果都没了，请问一下，你国民党剩什么？没有了，剩空壳子了。然后你再用黄建廷跟民进党靠拢的黄建廷，一当上秘书长，党主席是亲美远中的，他的秘书长是跟民进党曾经有过交易的。对，所以今天早上的第一卡秦教官，你知道那真的是哀鸿遍野啊，年轻人全部都骂翻了。哎，那好不容易才说，我们要吸收更多的年轻党员，那怎么办？因为黄建廷全部退光光了，但是接下来还有两个人是指标哦。接下来就是傅昆萁，如果傅昆萁回来的时候，会有一场，再有一场风暴。第二场就是李正浩跟林嘉欣这些人真的回来党中央的时候，完成了黄建廷这一卦的，也就是那个朱立伦想要经营的地方派系，是台东、花莲、南投，有没有台云林？这个地方派系是农田水利会系统跟农会系统的地方派系。对，朱立伦巩固了黄建廷，然后呢，下面再让傅昆萁回来，然后想要取立法院院长。OK， 然后最后呢，为了要收编年轻人，然后喊出国民党大统一、大团结，然后把李正浩赢回来，林嘉欣这些年轻人也赢回来。请问一下，国民党就完成了，完成亡党了？因为你第一波已经成功了让 D 卡上面的国民党年轻人炸锅了。第二波傅昆萁回来之后，当初因为傅昆萁背叛国民党的这些人，因为黄建廷加傅昆萁都回来了。请问一下，其他的那些中港爱国的以前的那些深蓝派会怎么想？哎呦，好想听听看朱立伦主席要怎么说。那李正浩跟林嘉欣都回来了，那就会排挤掉现在所有的青年党军，就是你知道和所谓的田方伦啦，所谓罗志祥培养的这些国实院的这些新的年轻人，游淑慧啦这些人，是因为那些回来当初就是因为跟他们不合嘛。啊，这几个很多都在战斗蓝里面。对对，那是不是国民党战斗蓝又跟朱立伦要分裂了啊？所以早上那个事情影响非常的大，是，大家看到整个傻眼，你知道，整个网络上现在早上还曾经是新闻热点的第四名，是，是 Google Trend 里面的第四名。哇，黄建廷这个是确定的啦，但是你说的傅昆萁啊、李正浩啊，这些都还没有宣布，所以希望朱主席三思而后行。我真的觉得，
好不容易有一个在野党可以暂时可以稳下来的党主席选举后，是，我觉得你应该要注意，你要这么急吗？嗯，你要急的把这些人都推出来，然后让所有的人轻痛仇快。而且你看，现在这个节骨眼，你看这个民进党又要大搞意识形态来去打2022，来去打2024。那这个时候呢，如果你说再不团结，行吗？可是现在刚刚讲的说，哎，他所谓的历史锻炼啊，哎，这个真的是做的挺彻底的。透过什么方法呢？透过教改这个途径嘛。所以呢，赵少康啊也在批啦，就说都是民进党害的。然后，可是呢，马上他就被出征，除了一个赵少康。还有一个民众党的美女发言人杨宝珍，杨宝珍呢就是质疑了什么，结果也是被王定宇怎么讲骂翻了，甚至还是质疑杨宝珍，哦，他是不是所谓的红统派，你真的疯了，哦，你去调查看看杨宝珍以前在做什么的。杨宝珍以前是记者出身，对啊，媒体人，甚至杨宝珍他服务的地方是完全，他服务的那个路线根本完全没有任何政治色彩。嗯，杨宝珍是财经出身，在他的心目中没有任何的统独啦这种东西。他以前采访的过程里面就是这样。嗯哼，而且杨宝珍是七委的，他没有办法接受你这么把他红挂上面的。但是重点是我觉得重点不在于杨宝珍的资历，重点是在他今天说了什么。他今天是说，他因为他听到台商有在质疑，说今天民进党之所以反统一、反对统一，只是因为怕以后遭到清算。这个是杨宝珍说的。然后呢，王定宇就立刻就拿来痛批了。就说，所以你今天柯文哲也是怕被清算吗？这个是杨宝珍的部分。那赵少康呢？今天也在讲啦。你看历史锻炼怎么弄成说现在很多年轻人甚至是小孩子不认识孙中山哦？那你不认识孙中山，那更不认识更久远以前的岳飞哦，说都有名人的小孩不认识这些人物了，那搞成这样，这不就是文化的什么？台独吗？对不对？这整个礼拜六礼拜天的气氛是这样啦，因为宝珍是主持我之前我请辞的 Hit FM 的早上的呛新闻，对，然后那时候他在自我论述，他礼拜五难得是自己讲一个小时，然后他就针对我们台湾的定位啦，那我们的国会要这样吗？对，然后他聊着聊着，他在里面就讲刚刚秦教官讲的那一段，就是他有个台商朋友跟他说，那很怕被清算，如果万一大陆打过来，那没过一天之后呢，吴淡如他也在自己的脸书上面也写，他说跟他女儿上课，是，然后讲到孙康。然后他要为了要解释孙这个字嘛，他孙就是孙中山的孙，对我们对大家来讲孙中山的孙，大家应该知道是哪个孙嘛。对啊，他女儿竟然问他说孙中山是谁，啊，孙中山是谁，对，我们都吓一跳，哇。然后赵少康有感而发，他在想 不但是吴淡如啊，连那个郭台铭的孩子都曾经问郭台铭岳飞是哪位啊。是 我跟各位说，早上我在跟另外一个年轻人聊天，我跟他讲这件事情，他说啊，连岳飞都不知道，他不是《三国演义》里面的人吗？岳飞那个是张飞，对，岳飞张飞。你知道有一句俗谚叫"张飞打岳飞，打得满天飞"？对，这是这句就是形容大家搞不清楚状况，叫"张飞打岳飞"。那你有没有问他，他有没有听过那句话？然后他跟我讲，我突然间就傻住，我说。岳飞是三国演义人，第一没有三国演义这个朝代，好不好，那个叫魏晋南北朝，那他也不是魏晋南北朝的人，因为魏晋南北朝是叫张飞，他是魏蜀吴里面的桃园三结义，好不好，就是刘备、关云长、关羽跟张飞，啊，原来是这样子，我以为他是，我说哦，你知道有句俗谚叫张飞打岳飞，这是很可怕啦，这代表了少康哥讲的历史锻炼真的是一个非常恐怖的事情。接着呢，我就看这些年轻人在吃早餐的过程，我看他们在七嘴八舌的在那边聊，他们就对自己的历史非常的不熟悉，你会发现他们处处都是破洞，就他们的历史连不起来，很刻意的把中国那一段所谓的以前的我们整个朝代史，对，让他刻意的淡化。对，但是当我跟他讲到整个世界局势，什么
盎格鲁撒克逊人的崛起过程，然后甚至我也说，美国甚至也不会否认自己是从盎格鲁撒克逊，然后逃过来，然后什么，人家愿意去追溯以前这段历史。是，然后我说台湾为什么会把自己这段断掉？然后我就跟他说，你知不知道，像有志哥，我来台湾400多年了，应该是比你们都久的久。你说你们家族啊？我们家族，我们明朝就过来，那主要是因为五代十国那时候很乱。那我们姓罗的跟姓刘的，其实本家。那为什么会换？你知道吗？因为那时候大家在追杀五代十国，那时候在追杀很多姓嘛。你得罪我，我得罪你，比如说我得罪秦教官，秦教官那个姓罗的全部给我杀掉，满门抄斩嘛，以前都很野蛮。然后我们祖先呢，为了要躲避战乱，然后从五代十国从河南那边就往南逃。他们也在河南啊？对，就你知道五代十国那时候不是因为北方很乱嘛，全部往南方，后来开垦了南方长江流域嘛。对啊，然后不是因为我老家也是河南啊？也是，我们家也都是。然后一路往那个长江流域走。是是是。然后我祖先是选择沿着两湖，然后往长江这边走，然后再从上海那边下来，江苏那边下来，然后一直到福建。那时候你整个姓罗的，本来以前姓刘。哦，听说据说是姓，那因为战乱过程，因为我们是讲的是古音，你姓啥啦？只要听到姓刘的杀，对不对？啊，我对，然后他又怕子孙忘记自己，是，所以他说我姓罗。有人说是卢啦，我不知道是，我也许我跟秀芳姐是同志也不一定。这个我就是那时候的考证是说，我们为了要让自己活下来，很正常。然后人家问说你姓什么？我姓罗。罗，好，走，那我们就继续逃。然后来到那个明末的时候，因为条件都没有那么好，因为长江流域经过这么多年的开发，很多土地都已经没有那么那个，那我们祖先又比不过人家，是吧？拼不过人家，所以只好呢，避着战乱，然后一路唐山过台湾，然后呢又到台南登陆。那又很不争气，是又抢不过人家。我们一路在往北开垦，那彰化就有一支下来了。彰化有一支罗姓祖先就下来开始开垦，然后再往北走到三峡，再下来开垦。然后呢，我们家呢就到土城啊，终于没地方躲了。终于抢到最后一块土地，于是我们在土城就定居了。对不起，请问一下，这一段历史你如何断得了？当断掉的时候，你知道你自己从哪里来吗？可是我觉得差别是在于说，你可能因为你有长辈，他会告诉你这一段。没有，这是我自己去考证的。哦，你自己去了解。因为我有兴趣，我非常想，我甚至，我疫情前我本来要回漳州，因为我们祖先是从漳州来的，我也找到罗家村了，我很想去看看。线上有没有漳州的朋友，可以给我一颗爱心吗？可以给我，因为秦教官这边好像快4000个人在线了哈。三千多，应该有没有漳州人？我很想回漳州看看。漳州人哦，不知道，看看啊，对啊，说不定会有哦。有没有漳州认识漳州人？那问题是，你知道，其实刚刚我们在讲的那一些啊，怎么现在年轻啊，现在的孩子们啊，他们都不认识，不认识了怎么样？不认识岳飞如何？1450马上出来出征啊！哎，你不会教啊？你身为长辈，你不会自己教啊？所以你把他的历史都断掉了，他怎么教？对，所以是叫我们要是怎样自己再去准备什么小百科就对了，对不对？就是自己要准备另外一套教材，然后自己在家里面教。那你民进党政府的教育政策到底在哪里？没有啊，就是叫家长自己去教，这个有点像刚刚我们在讲的逻辑嘛？啊，经济部长就只会叫企业自己去想办法，你改给一出力啦，你自己去处理嘛，就是这个意思啊，对不对？厦门鼓浪屿有福州人，我也可以建议哈，其实国民党也未尝不能做，只是我们的在野党往往都太过于，应该怎么讲？停滞不前，我不能说软弱而已啦。其实如果我是国民党主席，或者是我是民众党主席，我们在野党的创意都不够啊。是，要是我会怎么做？你知道，我会发起一个叫做族谱寻找运动，很有趣。你不要把它政治化，把它游戏化。其实秦教官那时候我就是因为这样，因为我对文学很有兴趣。那时候我就把我自己的罗家的族谱拿来跟我妹妹，我们两个人去考证。你知道，因为我们罗哈，我中间那个字是有族谱的。我的是罗有。那我们你只未来哦，各位听众朋友、观众朋友，你只要看到罗友什么，都是我的堂哥堂妹。这样哦。对，那你只要看到罗荣什么，中间是光荣的荣，那是我爸爸叔叔。那你要看到罗广什么，那就是我儿子跟侄子。那我们都有族谱，那我很有兴趣，然后我就去研究，然后再去回溯，才发现哦，我家是从河南过来的。那如果国民党啊、民众党愿意把这段历史大家唤起，办一系列的活动。
我觉得很有趣。嗯，我觉得那个真的好有趣。我在考证的过程里面哈，然后我又去 Google， 然后又去找，还真的让我找到了我们家从哪里来。这很有趣，是啦，谢谢。我们线上有好多的朋友哈，那么当然呢，也许不一定是漳州，但是呢，还有人说我是莆田的啊，我河南，我爸爸河南人，河南人。然后，也许我们真的也是同宗，也不一定。不知道啊，其实有可能，我们所谓的来自中原嘛，对不对？对呀，文化的发源地啊，真是的。对，我们都从小应该要指腹为婚的。嗯啊。这句话我听不下去，麻烦下一题。麻烦下一题，谢谢哈，我们线上的好朋友。不过哈，你知道这个你说所谓的教，你说历史让它锻炼，可是总不能说是非不分。然后呢，或者是自己讲过的话，然后又说我哪有那样讲？这个人是谁？三 Q 陈伯维啦。哦，陈伯维现在三 Q 压力大，10月13号罢免投票日。嗯，那当然有人讲说这次他危险了。以前你看哈，蔡英文都会出来挺个黄杰。但是黄杰当时没那么多的争议，没有那种恶感反感，但是呢你看反感比较深的，恶感比较强的，那可能就是陈伯维。嗯，然后呢再加上问题他过去的一些立场，包括什么娱乐性的这个必须要阶段性开放，什么开放大麻，他有曾经在这个2019年12月21号，我特别把这个日期记下来。嗯，那个时候在一个网络的节目上说支持药用，哈，药就是那个医药的药，嗯，药用的大麻合法化，娱乐性的必须要阶段性开放，啊，不然一直全开。但是他有这样讲啊，那有这样讲了以后，那吓死人了，就有人说，所以现在三 Q 是什么？是一场反毒的战争。嗯，他已经让台中的空气变糟了，因为他没有在国会好好的去发声、去监督，对不对？火力发电厂火力全开，你当时陈伯维选前一个讲一套，后来呢，事后又做一套，闷不吭声。结果现在还讲过这种话，所以我说小英恐怕啊，如果要想清楚的话，他又是这么样的一个精明的人，可能不敢出来了吧。不敢来挺陈伯维了吧，所以应该是罢免是要罢定了吧，对不对？应该是不会出来了，但是 蔡英文怎么看他也没有出来，不要最近被带风向了，哦，说蔡其昌还有新存和新存他们出来就代表蔡英文，然后民进党压上去了，对不起，不一样吧，民进党你要看到蔡英文亲自在中常会表达那才叫出来，当然啊，那时候黄杰就是这样，有他在中常会蔡英文当场以主席的姿态说我们要什么不能再漠视，对，就是挺他啦。但是我借由秦教官的那个时段我跟大家讲一下，因为礼拜天我有去罢免陈伯维，我有去三 Q， 然后我去走市场，我走了2个小时，全身好累哦，所以我今天看起来有点累累的。我回到家已经快10点了，你知道吗？然后全身都是汗，很累。笑脸爱运动啊，就是又不比以前的啦。以前采访8天9天，那个八八水灾都没事。我要跟大家讲的是哈，我看到一个气氛，其实台中二中海线的人民哈，没有这么的被容易影响，他们有自主意识，但是他们有一个很特殊的情感。所以我请大家以后在宣传罢免陈伯维的时候，因为他们很不喜欢被人家讲说叫人下台，因为海线的人很淳朴，他叫人家搂台他讲不出口，所以有人一直在讲说啊，严宽恒进去了一定严家光把他的8万票吹出来以后，再加上讨厌他的10几万票一定过，抱歉，我有碰过严宽恒的支持者，但是他不愿意出来投，你知道为什么？因为当他们叫人他们去投票他们愿意，可是他们投把人家叫下来，他们也讨厌陈伯维，可是他们很善良，这些靠海的这些人很善良，他们叫不出来，是，所以我后来换一个说法，他们同意了，所以我麻烦大家以后在台中海线遇到这些淳朴的台中县人，用你的方式跟他们沟通，跟他们讲，我都跟他们讲说，嗯，那不然卖把面，不要卖公给楼台，我要换新，换新的。好，我来换一个新呢，就是现在也做不好。我可以讲得出来，他讲得不好。嗯，那你就反问我一句，那怎么办？我说啊呢，换新呢，换新。哎，他们可以接受。他不喜欢人家说给我下来，他们不要，他们很淳朴。嗯，但是你跟他讲说换新，哎，很多摊商哦，每个都哎那么丢啊，好啊，哎呀，那拜了，那那拜来去来去来去，我觉得蛮好。哦，对，开心的，我觉得这是台中人的淳朴。这场仗哈，我觉得台中人自己要决定。对，我觉得不要被政党干涉。最近开始操作很多蔡英文出来，然后政党对决，不要走向那一套啦。我觉得还是交给台中人，因为他们非常非常淳朴。台中人，我向你们致敬。
好，今天也谢谢线上的好朋友，那么大家刚刚也看到有朋友加会员，感谢大家的支持，那么也请大家记得一定要按赞，按赞赞起来，并且呢欢迎大家把新闻有情调还有有志今天跟我们一起聊的内容呢共同再分享给你更多的亲朋好友。谢谢大家收看，谢谢。星期三下午的同一时间，下午的4点钟继续跟有志新闻有情调，拜拜拜拜。